天气一冷，肚子特别想来点暖暖的甜品嘛，那一定要试试这碗万丹红豆豆花。严选屏东万丹红豆，粒粒饱满，慢火熬到绵密香甜，搭配飞机改豆花，滑顺细致，入口即化，热热吃最刚好。每一口都是红豆的自然甜香，再与豆花的温润融合，暖胃暖心，暖整个冬天。这个季节就来林口零下几度 C， 用一碗热乎乎的万丹红豆豆花补充能量，疗愈身心，把冬天过得甜甜的暖暖的。林口零下几度 C。